建林，建林，建林，这钱是给嫣然治病的，你不能拿！给老子滚开！别引老子搬砖，脏亲娘们！这个病秧子的命都是老子给的，拿他的钱怎么了？啊！这些钱发过誓的，再也不赌了。我求求你，医院明天就要手术，没有这个钱，嫣然她会死的。这活该！趁着生的时候赔钱货。妈妈！嫣然！宋建林，当初我放弃千亿财团，和你过平凡日子，今天我终于看清了你，从今往后一刀两断。杨成，过来接我。周总好，周总，快送医院！是。便利。医生，孩子怎么样了？你女儿是急性肾衰竭，暂时没有匹配的肾阳，但是她再不做手术，就撑不过今晚。用我的肾，现在就用！不行呀，周总，您身子本来就虚弱，要是换一个肾给小姐，您会没命的。如果你坚持要换肾，会有1半的几率感染尿毒症，以后你将终身需要透气管活着。嫣然是我怀胎10月才生下的孩子，只要他能活着，哪怕是用我的命来换，也在所不惜。周总，医生，救命！不，真的是被感染了。周总。